过呀。哦，看枪哦。白雪公主吃了毒苹果之后陷入了沉睡，她的呼声吸引来了王子。这也太香了吧！咔哒哒，咔哒哒，咔哒哒，咔哒哒。咦，啊，你就是白雪公主嘛？咔哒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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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咔哒哒。你回来呀！至少带我走吧。啊，你就是白雪公主嘛？滴滴滴滴，喂，搬家公司吗？我这有个大活，派几个人过来好不好？叫什么搬家公司？救我就好了，救我！公主啊，快醒醒吧！快！你的假牙？我吐的是苹果呀。苹果吗？哦，哎，王子，是你救了我吗？对啊。那我要嫁给你。哎，我草率了，可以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没有机会，你要娶我。